来念歌咯。昔时贤文花女谆谆，故事拄啊讲到廖添丁红过来到德山地。这个土地过去上侪人讲的话，你还会记得偌济？我的车行到伊就暗暝伊就丢，哎哟崩空啦！礼拜日文昌你来去找我们过年啊？哪有？好容易，做不来麻花汤啊，米糕、凉面、臭豆腐、大肠面线、花包素心汤、鸡肉饭、萝卜饭、面。泡一杯咖啡，兄一锅茶，医疗也来坐。讲戏出烧交陪，甲历史约会，找找故乡的爸母话。暖暖站门客，咱的故事探万地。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查门客电台制作，公司主持。饭米烧鸡肉看连汤，牛肉面、肉粽、肉丸，真好食。欢迎空中好朋友收听咱今仔日暖暖专门客节目，我是家属。过去的农业社会，种田步步拢得靠人工。若拄着收成需要大量人工的时阵，家家户户拢会烧放伴，做挂稻仔班，轮流去各人的田斗挂稻仔，非常有人情味。今仔日拍远的故事，咱要来讲一段过去农业社会放伴挂稻仔的往事。邀请空中好朋友做伙来收听陈明仁的田庄囡仔技术，捡稻仔穗。伫一间咖啡店，看到复杂名画“捡稻仔穗”，有影画甲真赞。毋过，我细汉时代捡稻仔穗的拢是囡仔，即把画是大人咧捡。伫阮故乡规片的平遥，靠布稻仔食饭是逐口早拢共款的。做世人含慢变巧，毋知外口社会阁真济无共的生路。一年稻仔收早冬甲晚冬2摆。是做世人所谓愿望，阮囡仔就趁机会去捡稻仔穗。大人做挂稻仔班，一班10外个人，伫庄林是烧放伴的，一口灶出2个人，先开花摆一个顺序，看谁的切仔爱先挂，规班先去挂迄骨田，即骨挂了，才换挂别户下，并头仔来，互相免付工钱。若去外庄挂，就照工价收。总挂了，才由毛头甲工钱发予种人。这10外人做的挂稻仔班，分做3行。头行是举念力啊，甲稻仔对犁头量约一粒悬所在稻果挂落，一摆挂一模10外丛，5、6模放做一堆。二行就甲规堆稻仔做一把冒去加气桶边，脚拉大加气桶，手刃的稻尾拄起咧洗烟叉条仔拍，甲切仔拍落来，落伫桶内，无切仔的稻果撇伫边啊。上尾行的甲稻果装做规把，一把就叫做一掌，规掌踩徛伫田林。稻草等拍打了后，再用牛车再转去贴伫门口顶尾。蹲悬悬一堆，叫做草群。看草群悬低，就通知影即口灶田做偌宽。伫拍远的农村，稻草伫生活上扮演真重要的角色。砍厝顶无园仔，就用稻草；拍草笋仔嘛，就稻草。上紧要紧的是三顿煮饭香火，茶是真亏罕米。过年炊粿爱慢火才甘用。若日常煮饭杀猪菜。嘛拢用稻草，去草群抽草掌来偷开，甲稻草填做草印，下伫灶前，要煮饭香火，则一因一因弄入灶空。
画边佫捡倒转来。鸡气桶是柴甲铁组合的，分做3部分。头前是柴的卡担，一摆2人做一架斗阵担。担有冷气啊，接中一颗柴做的圆箍条啊，条啊顶有顶粗铁线，一铺一铺。卡担引动圆柴箍条啊转洗，甲tro尾咧洗的柴条啊铺出来铁线会甲切啊拍掉，落伫上尾部分的桶斗内底。鸡气桶边有2条锁啊，较近的就对拍了。大桶的一家爱一人拖一边刷进前，若拄着烂残真歹拖。种稻草的爱阁用阿麻地，甲鸡气桶内切啊不入去地啊，一地一地生菜咧。等种挂了，大家才甲规地切啊拢压去田头啊牛车顶，到这挂稻仔班的工课就煞。切啊车转来到厝里，甲阿麻地啊偷开，切啊拢徛伫门口埕拍。门口埕无够看甲会当甲切啊劈开，就用切白甲好一棱一棱拍一段时间了后，爱平平才拍会招魂。但拢拍打爱去过风鼓，甲拍切啊鼓调，互精神啊落。剩的就是做世人艰苦半年所毋望修成的切啊。甲切啊载去土人间啊，嘛有人叫做米架，架落来切啊壳是粗糠，米外口佫包的迄个膜，架掉做米糠，这拢是精神的食粮。是咱台湾人世世代代的米，规个修成的过程就是安尼。这篇文讲的是捡稻仔穗，先甲稻仔到米所有的利用拢讲清楚，是有目的的。甲咱祖先安怎艰苦种作到收成记落来，规个稻作的生活文化是台湾历史重要的记忆。咱这代应该有普遍了解。我会晓去捡稻仔穗是6岁，较细汉是有看到别个囡仔人去田林捡稻仔穗，毋过伤少岁。爸母毋敢互我出门，佮再讲，挂稻仔的大人撞来撞去，细汉囡仔骹手甲慢，闪无离会互人弄着。阿舍，咱来去捡稻仔穗。好啊。头摆要去捡稻仔穗，是阿英啊带我去的。伊虽望才加我1岁尔，毋过汉草较粗，加真严硬。阮姨啊吩咐我讲：你爱对阿英行。毋通家己走无去哈！哦，捡稻仔免炸啥物技师，有是一条草绳啊，看会当拔规把稻仔派转来卖。迄天是咧赶客人阿水雄因兜伫大沟下的稻仔，照我迄时的囡仔骹爱行20分钟久，然后阁有3、4个囡仔来甲阮行共阵。阿英是囡仔头王，伊吩咐众人。阿舍是头摆捡稻仔的，恁拢爱甲阿舍斗帮赞哦。好。客人囡仔阿胖啊，随着分我1枚土豆。你哪有土豆？这土豆是我去柑仔店甲厝邻买请人的时，头买起来藏的。另外一个客人查某囡仔阿妹啊，毋知安怎，客人的查某囡仔拢叫阿妹啊。伊嘛哪行哪样车鼓舞互我看。阿舍，你也学我安尼哪行哪样啦？我歹势样，阿英就命令大家，大家斗阵样，安尼阿舍较袂歹势。斗阵样，斗阵样。另外一个好老囡仔看大家拢对我遮好，就讲：我唱歌互你听。好呆呆去哪里？鸟起啊胖的请人客。毋过听无伊咧唱啥，阿英讲：好啊好啊，你若莫阁笑，就是众人的福气。我初出洞门，就得到众人的爱护，互我一世人拢会记住。
扣除仔有2种状况通扣。头行的规模有时会一半钟仔挂无着，也是涂骹规白；二行的毛无照理，加减有1-2穗落伫涂骹。要毛要去加气筒的时，加落伫半路的，安尼一步扣落来，也有规大把。毛转去厝里，则甲切仔拍落来，地咧布地。即款扣来切仔是我的生囝，但集较济袂互来叠切仔的，一个挂伫我当落来，也袂10外箍银。阿姨会甲我换做银角仔，欠伫德公仔做的钱筒仔内。哦，内面袂少钱呢。阿仁即马有影是好野阿笑哦。哈哈哈哈哈！阿莹是阮庄上后扣除仔的，风声讲伊一担扣的除仔拢袂过100箍，强要比人做1-2分地较好康咧。头摆甲伊去，到要转来的时，我感觉家己扣袂少，便后甲别个囡仔同齐看到的，人拢让我。毋过甲阿莹比起来，伊是用一条草丝袜白安安排伫脚舌片后，我是用手摸尔，有影差真济。讲来，阿莹是可怜囡仔，因阿姨破病，规年冬天拢爱食药啊。有时啊，阮姨啊无轮到火口，换阮阿浸煮的时，会去甲因斗煮饭。阿莹因阿爸听讲是去顶头做挖炭坑仔的工，安尼才有法度应付药仔钱。阿莹还有2个小妹，拢是阿莹咧斗带，伊是大汉后生。暗时啊，阮姨啊嘛去甲因几个囡仔洗衫裤。就是安尼，阿莹才会甲我足好，逐项拢为我。有一暝，我对阿爸去点仔头看伊跋筊，拄捌几字数式牌仔顶的汉字，就甲阿爸手认的牌念出来。古文书有枪机马炮。哦，阿社真敖，佫会甲恁老爸牌报互大家知啦。大人跋筊，囡仔人点点，转去。阿爸真受气，甲我赶转来，煞找无阮阿姨，想讲是走去阿莹因兜替因洗衫，就要去找。到因厝后碰破我骹，煞看到阿莹啊旧咧洗，阿莹伫边仔斗阵互担。我看无阮姨啊，就转来，到半路啊，撞到阿姨。阿姨，你要去佗？我抱弟弟来去互亏来收惊。你毋是去看恁爸跋杂某啊？阿爸甲我赶转来。是安怎甲你赶转来？你无怪吼？无啊，伊讲我伫边仔搞话，就赶我转来啊。阿姨，安怎？我拄则去阿英因兜找你的时，有看到阿英咧甲因阿英洗衫呢。是哦，阿仁，阿姨甲你讲，阿英是好心才会安尼做，即件代志你上好莫甲别人讲，较免互人误会生因话，知影无？哦，我知啦。过无偌久，庄人传讲，阿英嫁无人爱，去对着英仔因老爸，连英仔因迄个破病的阿母，都伊咧斗顾。阿英已经要30岁啊，要嫁去老姚，死养了，互大官赶转来后头厝，无生囡仔，就伫厝里斗做事。伊人生做真大苦悲，面啊高条啊子，这是无输查甫人。布田挂伫我牙七包，骹手真美丽呢。佮甲阿莹去捡伫我的时，我对伫莹仔后壁捡，想讲看会亲像莹仔捡较济袂。阿英嘛伫挂伫我班的第2行，挂伫我拖家气筒拢真有力。我煞看到阿英目睭咧上边啊，无人咧注意的时。伊甲规堆伫我才摸一半，留半把，互对伊后壁咧捡的阿莹。原来是安尼哦。迄阵虽望我还细汉，要是知影因咧变啥物梦，想到莹仔对我遐尔好，
煞毋敢讲。毋过我知影伊熬扣伫我的原因啊。人讲软脚肉嘛会有芳，过无偌久，店仔头就有人咧回讲阿英闹伫我水，互英仔扣的代志。我想讲假期，一个高囡仔逐摆着摘掉扣比大人较济，当时是阿英仔头一互伊的。阿英啊，安尼毋对，别人的桌顶硬肉咧饲大家，以后谁敢互伊来挂丢啊？阿爸讲：喂，无证无据，袂使黑白赖人呢。阿英伫庄里自做查某囡仔起，就真刁滴，应该是袂安尼才对啦。当咧会大人看到阮规定囡仔伫边啊，就问阮讲：恁捌看过阿英捞规把稻啊，互婴仔扣无？我看逐个囡仔拢点点，拄按算要开喙，看到阿爸的目睭真歹，紧摇头点点。准讲有看到，嘛毋敢当众人面头前讲。煞去啦！到下当要挂伫我的时，庄里要做挂伫我班，人拢无爱互阿英混野参加。我想讲，阿英定着扣无遐济啊！哪知要转来时，伊共款规大把用草绳排点骹只片。哪有可能？我真毋信啥，就搁对伊后壁斟酌看，煞看到几个人拢会捞规把稻仔互伊扣，连阮阿爸都有安尼做过。大人实在真奇怪。过一冬，阿英因阿姨要是死去，因阿爸就无搁去北部做炭工啊。我想讲，阿英会做因阿的新阿姨，毋过嘛是无，有是去斗煮饭洗衫尔。我要甲去扣伫我看到的代志问阿姨。进前大人怪阿英偷捞稻仔，互阿英扣，无爱互伊倒挂稻仔。毋过我看到足侪大人嘛是安尼做，连阿爸嘛共款。伊也敢若笑笑讲：扣稻仔毋好好啊扣，拢咧注意人的闲仔事，无怪扣死人。今仔日的广播剧《扣伫我水》是由陈明仁原作，罗江书编剧，洪秀芬台语校正，上阳唱片顶提供配乐。剧中的人物甲声音演员：阿仁、陈浩成演出，阿英啊、苏胜富演出，伊啊、叶欣怡演出，阿仁的老爸邱家元演出，阿鹏啊、朱国立演出，阿妹啊、杜文泽演出，脚卡王家仁、关凯欣演出。庄民、牛卡玲、洪昭文演出。暖暖在门口，咱来故事串来。
今仔日要来讲民生社的开讲的读册班，是咱高雄第一社区大学古吹台语社5位代表林义婷、王庆珠、陈丽英、陈丽文，还有郭仲坤。首先，咱来听这5位代表因读今仔日这篇故事的感想，还有民生社的回应。大家好，我叫郭仲坤，是咱高雄市第一社区大学古吹台语社的成员。我感觉伫50-60年代，人拢真朴实啊，拢毋敢拍交老一粒切啊，就是讲万项代志拢毋甘浪费啊，而且感情上拢真有情分啊，人甲人拢客气来客气去啊，互相帮衬，使人真少年嘛，会当生活伫迄个年代的时阵啊，嘛是一个真幸福的代志啊。剧中呢，阿英啊，因兜较瘦食，啊，佮有老母的破病、辛苦病痛伫个啊，无形中拢真侪人出手，甲伊斗帮衬啊，这是真感动的一幕啊！啊，世间总是有点点付出，即阵的人的时阵就对哦，像迄较无即种人情味的感觉啊！以上。大家好，我是高雄第一社区大学古吹台语社的副社长，我叫林义婷。读这套册内底我感觉这个扣除了随这篇，我上无法度理解，因为我是食了米的都市爽啊，哪有可能知影什么会或者扣丢啊、挂丢啊，这完全拢无概念啊。所以头起先沙无这篇故事的时代背景。啊！这挂伫我班因做的工课，迄情景我画面我斗袂起来。尾我去抄找迄种做餐人服务馆的工作，我嘛去看因内底的资料。每规礼拜去看因内底遐个农具啦、家私啦，佮因遐有录影，有一寡示范演出，才知影讲，原来先生你讲即个挂丢啊。即种石头都是安尼变的，莫怪我完全拢听无伊内底是咧写啥货，足侪事拢毋知。尾我才知影讲伊内底有写一句话，伊讲规个民族的生活文化是台湾历史重要的记忆，该当有普遍的了解，无毋对。我是古吹台语社的社长陈水其实我甲伊平拢是都市囡仔，所以阮对遮农村的生活啊，是伊的过程，阮是拢较毋捌。若读即个所在，因为作者一开始其实有来详解讲，这挂伫我的细节，安怎有当机器是安怎芳伫我，到我迄个切啊是安怎拍了搁去送去美国我咧想讲，我开始大拄仔是咧要迄是啥？毋过我事后搁甲读来，我感觉伊就是有即个详细的过程，较知影讲中是要安怎把切啊捞出去互阿英吃。若拢无遮个细节咱都毋知影是要安怎偷捞遐个切啊，互阿英吃所以伫遮我嘛学着一寡早前咱做事人安怎相放伴咧做工课即个过程另外就是因人甲人之间迄种情谊，我是感觉读着足感动的。因拢是暗中咧帮助甲因斗相共。毋过因一个真好的点，我感觉咱会当学习的是，因袂去颠倒，因袂去当颠倒讲我当斗安尼做甲咧偌济工课咱像咱即马。三不五时做了一丝工课，就较紧去买种叶。人讲我搁去参加啥，搁去做啥？我感觉咱即摆习惯拢爱来放松。毋过我感觉伫即个古早时，迄种感情是，因知影人需要。毋过即个过程是足低调的方式。我感觉即种品质，我感觉是即摆较欠缺。老师，各位大家好我是高雄市第一社区大学古吹台语社陈丽英。这篇文章我感觉讲，咱庄脚这个做事人真正充满爱心。这篇故事就互阮读起来感觉足温馨嘛足温馨的故事。
我感觉作者吼，明明老师伊足够铺排，铺甲足好势。伊甲迄个吼猪仔胃开始收，开始安那佮卖出去，甲卖出去。需要足侪工课吼，我感觉伊拢写甲足清楚诶。我嘛是为即篇故事吼，才豆豆一直去找一寡资料，较有了解讲这是啥物工课，伊诶作用是啥物。我嘛是安尼较慢慢熟悉。虽然讲我细汉是甲外公外嬷伫庄脚大汉，但是我真正遮个工课我真正毋捌看过，吼。所以我感觉即篇写出来就是互人感觉讲，除了充满爱心以外，我感觉做事人互咱感觉就是足辛苦、足艰苦的，嘿。大家好哈，我是高雄第一社区大学古吹台语社的社员李文。这篇捡猪仔碎吼，因为讲实在，我嘛从来毋捌经历过这个生活吼，所以我感觉先呢，伊咧写物件有一个真好的一个核心，就是要保留啥物。伊甲遮所有阮真侪人拢毋捌经历过、毋捌看过、毋捌摸过物件，就是借伊的迄个笔吼，借即个上帝印出甲真正啦吼，安尼实实甲记录落来吼，我感觉真好。内底有真侪迄个咱台语话的语词，比如讲咱即马若以真侪华语头脑，咱就袂安尼讲，比如讲什物头行诶，吼二行诶。啥物尾行？那以阮的华语脑，阮可能就即两三就安尼落去啊。吼，所以这内底吼，我感觉就会当去学着真侪我较早可能袂去上遐斟酌的迄个语词的用法。佮再来就是原来较早吼，就是囡仔人要趁西囝吼，原来就是去捡这哦，捡猪啊！我看着讲，这毋就是咱即马华语咧讲的童工，吼但是因嘛捡甲算真趣味，因为伫咧内底都有真侪迄个生活的故事的发生啦，吼佮再来就是咱看着因做事人真正是辛苦，所以无怪我拢会记哩吼。较早我的迄个阿嬷好，还是阮爸母拢讲饭爱备互清气，吼无你着以后猫仔面，其实。较早毋捌拢当做伊是咧甲阮吓尔，毋过你看着遮因咧做事来感觉讲真正逐粒米吼，要变做咱讲的迄个一碗清饭迄过程迄真正是无简单吼。佮再来就是看着讲因较早诶人吼，其实你讲善罔善，天公伯嘛是有互因一寡智慧，讲小放伴，你无一人请工，我嘛无，无咱就来斗相共。所以较早诶人诶迄个情义吼，我感觉是跟即摆诶人袂比，咱即摆人较够计较，较够算计吼。所以讲着到最后，因伊就甲讲你捡猪仔毋好好捡拢咧注意人诶闲私闲代，无怪你会捡死人，表示讲叫伊毋免搞话吼。这较早诶时代咧教囡仔，伊就是用生活诶一寡。就是咱看做足事上诶代志，毋过这确实伊若时代安尼甲伊点拄者，伊囡仔就知影讲对，我哪会遮教话，我就是安尼较捡输人吼。以上。这个大先我要先讲吼，我台湾故事有两篇是一定要写的。台湾人啦，种植都有两行：报田、菜甘蔗。台湾菜拢是报田甲菜甘蔗，上界大宗诶，过去诶台湾人，我才帮阮保留啦，因为我知影以后拢会无去啦。手啦，甲人类时代啦，即摆拢记起来嘛写无去啦。所以我写一个甘蔗技术，就是甲迄过程拢写出来。捡着字嘛，要甲过程写出来。干那写无篇故事，人袂看。你若干那写迄变做技术嘛，迄变做资料啦，所以爱编故事。故事来你讲迄人安怎吼？迄毋是善良诶人，迄就是台湾人啦。台湾人就是安尼啦，迄是去互乱歹去诶啦。本地迄就是台湾人啦，普通诶台湾人拢安尼啦，迄无啥物奇怪啦。迄就是讲咱台湾人就是遮尔朴实、善良。嘿啦，迄毋是啥物特殊诶人啦。我要强调就种，我看到台湾人就款台湾人啦，迄个时代台湾人，这个人无啥欲望逐工共款诶生活，忙修善修东安尼，无人讲我要趁偌济钱，要去做官，无这个心态
要共偏个拢无食个，迄个小小放盘，都无钱啊，听嘛无现金啊，无就逐个，恁兜一交阮兜5分地悄悄变悬啦。你莫花钱，我莫花钱，逐个拢，迄个物件毋是一个人做，迄是你不管是要迄落迄拢逐个较侪人才当做工课，无逐个就做伙来做嘛，看倒一区做落，倒一区嘛，就真好诶规矩，真好规矩。好，感谢民先生。接下来是咱问问题的时间，咱请读册伴分别来请教民先生的问题。我要请问迄个生的时阵，你看到迄个当今的社会啦，甲你迄当年你感觉上赞叹的是啥物？又搁有啥物物件，互你感觉上介留恋的？迄台湾人伫即个历史过程中，日本人、荷兰人、中国人拢甲因的思想灌入来，但是对做即人来讲，伊无学教育就无差。伫国民党内已经大部分人无读册，无主业嘛，就共款保持。我是甲我所记住的，甲保留来啦。台湾人过去也无啥物咧奇奇怪怪代志啊，所以我无特别安怎。本来台湾人就是安尼。台湾人本来就是平埔济嘛，平埔汉化较济嘛，平埔的个性就是安尼啊。所以我是咧讲这个自信啊，无特别要讲啥。记录讲咱本来就是安尼，即摆去互恁变安尼，甲你去比较。我无去，我无咧讲人歹啦，我嘛是要甲这个事实讲出咱台湾人的个性来啦，迄是我任务嘛。像讲袂起欠就对啊啦，袂过人心来，印证迄句话的时。进前，咱另外有一篇后壁迄个水鱼节啊，迄个大屎袂偷啉啊，这句是阮母啊留落来，我印象非常深刻的时阵，伫遮，搁再读到新的这篇的时阵，互我深真正搁再回想起来，你讲的是讲好，台湾人这种朴实的感念啦，好，感谢。我有两个问题想要问作者我看到这册名悬顶的作者笔名是写二林宝，我就伫遐想一步讲，这到底是英语还是台语？台语也是嘛知，我台语都较好英语。毋过后尾我阁想讲，毋对呢，这敢会是阿夏，毋是亚西啊？我都一世人无咧甲人趁钱，无哪写咧，哪写好个人免趁食，我嘛无趁食，我嘛是阿写。所以你笔名是安尼好啦。嘿啊，拄好你若甲简称叫做阿仁啦。你若甲就是阿仁啦，简称啦，下这就阿仁啦，简称。我第二个问题是讲我已经第二届听到先咧在形容咱台湾人的即种个性有去讲到讲，这咱平埔汉化，这就是咱台湾人就是平埔的个性。你平埔的个性内底，你有讲到两点，第一点就是女性迄种严硬，第二点讲到讲咱平埔有即种热情开放大方而且真朴实的即种个性。我是丽英我是感觉讲爱甲老师学乐一个，就是感觉讲，足侪迄工具拢失传，为老师这篇文章会当捡回来，所以我感觉这篇文章爱好好甲伊保留落来互咱后摆的迄个后代子子孙孙拢知影讲咱以前的祖先咧修行就是遮尔艰苦，用着偌济工具，留落来互咱的子孙看。第二点我就是感觉讲，我足同情这个故事内底阿英这个囡仔。伊足可怜的，伊个足勇敢，伊是大汉后生伊却代替因老母伫照顾遮小弟小妹，互人足感动的第三点我就是较有条理，就是讲阿英伊死翁了互因大官甲伊赶转去因后头厝嘛，我感
感觉即敢有特别的意思伫内底吼。因大半甲伊赶转去，是因为讲我囝都已经过身去，我无爱阁耽误你的青春，我互你阁转去嫁，也是伊感觉讲阿英是带屎，就是带衰，所以我无爱阁互伊留伫阮兜，要甲伊赶转去后头厝，是毋是？另外即个意思。这一般来讲吼，伊阮动作拢是为对方去想的啦，嘛搁搭即个遗孀哈，即个搭啦，家己搁去做想。替查某会想，替查某想，像阿姐嘛是啊，姐因咧死的嘛，伊嘛想要互迄落啊。无爱互伊牵挂。哎呀，迄台湾人足善良的啦。啊，你讲当然会来讲啊，这名声年轻着啥，迄种我袂讲的啦。袂信。佮就是讲，老师感觉迄个阿英，伊是一个足可怜、足勇敢的囡仔。吼，你伫故事内底就是安尼写。这个阿英啊，伫我这个故事内面分量真重，这个所在拢叫咱投降啦。迄是囡仔补水遐大啊，当中讲这阿英啊，阿英啊是一真重的角色。如果作品内面伊就较大汉啦，较大汉啦，迄个较大汉啦，较色啦，都在拢真美丽啦。啊，所以尾也无人互伊嘛是骨背转来有无？佮有就是要请教老师吼，以前的迄装卡讲米甲。啊，米甲拢互感觉讲就是猪啊、切啊，但是我有印象，阮国校一个同学因兜开米甲，足大间，有土豆呢，是咧收土豆，啊，佮有收猪啊，啊，所以米甲并毋是讲干那米。一般土豆吼是伫迄个油车较济啦。油车啊，小平地因遐就拢较早就拢。天电中啦，较早拢油车，土豆咧较靠咧手啦，迄叫做火油啦，火油就是土豆油啦。土豆油。嘿啦，迄啥物地遐，阮较早阮伫遐，阮也要搭火油嘛，自己搭。一般来讲，拢有够分啦。啊，过来就是要请教老师吼，咱讲的迄，你有写着镰刀台语要安怎讲？念啊，念啊，嘿，我就是感觉我发音。我发音敢若发了袂啥准。念力啊。伫咱即篇故事内底吼，我想要请教先的，就是因为咱知影较早迄个时代迄个拢种菜嘛，农村嘛，所以查某人的迄个名声其实是真注重嘛，真宝贵。啊，因为咱内底有去看到讲，因为你内底个写着讲，因为。啊，英啊，伊就是嫁无人爱嘛吼，啊，尾对着英啊，因老爸啊，毋过看起来应该即个阿英啊，应该嫁互因老爸较对，因为伊拢去甲斗款厝内斗洗衫，啊，买手嘛无吼，啊，若照较早的年代来讲，伊敢毋惊去用误会声啊，要做安尼的代志，这名声对伊来讲应该嘛算真重要啊。那伊较早个年代咧看查某人的名声，一般来讲啦，吼，也无变他即个厝啊，迄个事嘛无啦，有因为通互人讲啦，互人讲闲仔话安尼啊。啊，伊敢袂惊互讲闲仔话？嘿，一般来讲吼，一般迄个时代人较袂去讲闲仔话啦。啊，阮看电视剧拢会呢。啊，电视剧啊，电视剧伊就是要。伊就是要互社会注意啊！觉得有认真诶物件，伊就是要下时代下需要。伊无我这个任务啊！你有诶物件是我先是要互社会、互人感受这个物件，啊，伊无这款使命感啦。无要创啥迄个使命感啦，大家欢喜就好啦。我咧讲啊，变魔时代，咱迄个做开放诶，哪有迄个物件？查某人拢所用诶，拢查某人诶社会，哪有啥物件对无？毋是汉人诶迄种用台湾人啦。是因咧各种事种影响台湾人啦。查某人做厝里代志，嘛做好代志，嘛使来甲人论。你讲诶无共个时代，我迄时代查某人拢爱去甲人分班，放盘无分查某啦，放盘拢做得去啊。所以查某人做田的了，爱搁等下想搁做家事啦。迄个时代无这代志啦。煮饭嘛是兼诶啦，毋是干煮饭洗衫尔啦。我趁咧工作，甲因咱共款做啦。啊，等下了，因咱就去下地冷水水，会去好走家啦。真个代志，迄个查某人用啦，安久就煞啦。
好，感谢今仔日高雄第一社区大学鼓吹台语社5位读册班，甲咱民生的带来精彩交流。上尾咱邀请国立台中教育大学台文系系主任杨文元副教授，对文学的角度来分享伊对今仔日这篇故事的见解。这篇当然是讲迄个捡稻仔水的代志吼，就是讲稻仔要收成的时阵，因为人工较欠嘛，而且工钱嘛真贵，所以就是讲大家是合作吼，就是讲假如叫10户吼，10户的邻居拢有种田吼，所以就是讲，比如说大家拢做伙先挂某一户的田了，安尼轮流大家斗相共吼。当然伊有你介绍讲这个挂稻仔的时阵吼，大概要安怎挂吼，当然伊有这个过程。对较细汉囡仔来讲，因会当斗相共，就是讲大人伫遐才会挂稻仔水吼，囡仔就是讲伊伫即个过程，就是对伫迄个大人后壁吼，就甲迄个无整理好稻仔水甲捡起来，捡起来了收的趁一寡使起吼。好先讲即个故事了，讲到一个算囡仔伴加一岁的一个阿英吼，就是讲特别哪即个囡仔伫捡稻仔水的时阵，哪伊拢是上大把吼，捡上侪吼，而且伊小可算一下，感觉伊安尼整体来讲，敢若嘛趁袂少吼。伊就是为即个故事来讲，即个阿英的故事是安怎伊会捡较侪吼。当然伊就讲因第是因妈妈因为破病所以就是爱食药所以经济无好因爸爸嘛为着讲伊做田做事无法度趁遐侪钱，所以伊会去北部去做迄个炭工吼所以是安怎较侪伊偷偷观察有发现讲，其实有一寡大人伊伫捡迄个稻仔的时阵伫挂稻仔挂落来了，因要甲即个稻仔捡来，伊会挑工放一寡，互后壁迄个阿英会当捡所以就是讲即个代志就是讲伊其实是讲透过囡仔的即个角度去看即个代志但是伊当然有一个谣伊讲原来是安尼，迄个阿英才会当捡较侪。毋过咱会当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就是讲因为伫农村的社会大家可能知影这个代志毋过无想要讲破所以就是用即个方法来互即个阿英会当得到较侪物件所以当然嘛是一个真温暖的故事。过来就是伊有讲到另外一个阿英阿英是一个查某人伊嫁去别庄毋过因为后来因翁过身了咱知以前迄个农村社会查某人第是离言还是讲死翁，其实伊伫社会上拢嘛较歹徛起当然伊嘛是互迄个大家官气嫌了，就伊个转来遮因为阿英因的家庭的关系，所以伊嘛甲迄个阿英因家庭斗相共，斗洗衫啥物物件阿玲佫有听讲伊甲因迄个阿英因老爸斗即个物件当然是毋是当然毋知，只是讲咱伫庄骹当然这种长日较话其实是会较侪总是就讲我感觉即个故事伫传达讲，除了是讲因农村稻仔修成一寡过程但是伊嘛透过即个过程去甲即个人物去讲到即个真温暖的故事大家虽然是无讲破，但是就是私底下会互相斗相共所以就讲咱会当感觉讲，咱即马网络社会可能大家住伫共一栋大楼的人拢无啥熟悉，但是咱以前农村遐尼宽，但是互相其实大家的人情味是真有的暖暖咱们去，咱的故事探万地。今仔日的广播剧内面有讲到放伴、并头夹，也佫有鸡卵壳目嘛会有芳。这部上来去，咱邀请台语专家、前台湾歌册协会理事长萧凌春老师，为咱来讲解这几句台语词甲俗谚语的意思。生路，咱一般话语讲活路、活路。小放伴，老人讲三放伴，是做些人
较用会着，就是会互相轮换、互相协助。我咧挂稻啊，伊来甲我斗挂稻啊。扁头啊，这个扁是按照意思，扁头啊就是按照前后的顺序。念力啊是一种挂稻啊的念刀。一个词较特别，一般即摆拢讲机器，其实咱较早拢讲机器。机器桶，机器桶就是烫壳、烫稻仔壳的机器吼。一夹、两夹、一夹，有的是写3只牛，其实应该是2只牛都有够吼，就是一对。牛一对牛叫做夹，两脚捌毛芳，这我有收到吼。我收到的是讲两脚捌毛芳，意思就是讲两搁较安怎捌毛芳。华语就是讲纸包不住火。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为。这首《故乡的田园》是陈明仁作词，纪晓玲作曲演唱。感谢空中好朋友收听今仔日暖暖专门课节目。这个节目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专门课电台制作，江苏主持。感谢陈明仁、萧凌春、陈鸿辉、陈木真、吴希美担任节目顾问，杨文贤、丁宏珍担任节目来宾。台文博览会、瑞士老台语、古吹台语声3个读册会协助节目制播。专门去电台配音团队甲第5届台语广播配音演习名学员参加广播剧配音。襄阳唱片、文顺唱片提供音乐。后一集咱要播送的故事是《奈吉利亚走马仔》，欢迎准时收听。心。